在那么东，台风终于来了，但冇来湖北。那两天走这个路上那个风啊，还冇得屋里那个用了30年的电风扇的风大。我反倒是那个太阳火力全开，今天35度，明天37度，你受得了的？那个台风的性格啊，跟湖北人的性格很有点像嘞。犟，你等到我来不？嘿，我就是不来。你不要我来，嘿嘿，我非要来。那回湖北人跟气象台一北起啊，被台风当扫盘呀。啊，当扫盘那倒不至于，其实台风对湖北的影响还是蛮大的啊。那两天早上出门买不到菜了啊，货架被扫空了。台风幸亏冇来了啊，房子都给你搬空了它。菜场、超市都说了吧，钱是大风刮来的，那个花一点都不假。